神奇的15个厨房小工具，让烹饪变得如此简单。看一下。1. 吃玉米时啃着太过麻烦，可以用这个小工具帮你轻松剥下玉米粒。像这样从一端旋转过去，所有玉米粒就完美的被剥了下来，是不是非常轻松？2. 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切土豆神器，可以用它切出可爱的波浪形薯条。看一下切出的效果是不是很可爱？切完片之后，再把土豆片切成条形，这样就得到了4边都是波浪形的薯条。这个切土豆神器也太好用了，家里有小朋友的可以来一个。3. 大家知道这个工具是干什么用的吗？它是用来打鸡蛋的。像这样把它放在鸡蛋上，只要轻轻敲一下，鸡蛋壳就分开了，是不是很神奇？打完后进行蛋清分离，非常方便。4. 这是一款特别实用的五谷杂粮收纳盒，可旋转的独立存储空间，使用起来非常方便。把平时常用的五谷都放里面，顶部还配有防虫料盒，再也不用担心生小虫子了。一键出粮的设计十分好用，这么实用的五谷杂粮收纳盒，好想也买一个回家。5. 来一个捣碎小工具，这个工具用来捣碎食物的效率非常高，还自带一个红色的清理刮板。拿一个煮熟的土豆试一下，瞬间土豆就变成了土豆泥，捣碎的过程太解压了。2-3下的功夫，一锅土豆全部捣碎，真是有趣又好用。6. 看一下这款开罐头神器，只需上下摇动手柄就可以把罐头打开，真是很有意思的小工具。侧方配有一个小钳子，另外一边有一个拉手，用来开带有拉环的罐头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用它开罐头的效果吧。先把它夹在罐头盖的边沿，夹住之后非常牢固，然后上下摇动手柄，罐头就会自动的跟着旋转起来。一周全都开完之后，打开小钳子就可以轻松把罐头盖打开了。让我们再测试一下侧边拉手的效果。先找来一个带有拉环的罐头，勾起拉环，球形的设计让开启变得非常顺利。7. 吃西瓜最爽工具，西瓜要这样吃才过瘾。用这个瓜瓤分离器，可以轻松把瓜瓤和瓜皮分开，分离起来非常干净，一点也不浪费，不用担心啃西瓜啃不干净了。8. 喜欢做饭但是不喜欢削皮怎么办？可以使用这款自动的削皮器。来个土豆试一下，把土豆放在固定夹上，抬起刀片，按下开关就可以自动的削皮了。削皮的过程十分流畅，刀片会自动贴合蔬菜的表面，能很好的应对各种不规则形状。削完之后，对末端简单处理一下就完成了。9. 土豆削皮之后，当然少不了这款切薯条工具。只需要把土豆整个放进去，然后轻轻一推，土豆就被切成粗细均匀的薯条了，非常的方便又好用。10. 看一下这款超好看的切番茄工具，它有很多带锯齿的刀片，一次可以把整个番茄全部切成片。11. 厨房的水龙头使用久了会被水渍堵塞，可以使用这款清洁水龙头的小工具。先把白醋倒进球形的孔内，利用上方的套环装在水龙头上就可以了。白醋有很好的清洁水渍作用，像这样浸泡2个小时后取下来，简单的擦拭一下，就得到了一个全新的水龙头。12.
切菜洗菜2合1的终极神器，把蔬菜放进去清洗之后，翻过来用刀沿着缝隙来切，所有蔬菜都会被整齐的切开。一道蔬菜沙拉就制作完成了。13. 喜欢吃寿司的小伙伴一定要看一下这款卷寿司的小工具，把材料放在卷板上面拉一下，好吃的寿司就卷好了。14. 切香蕉片小工具，用这个工具可以一次整齐的切下6片香蕉片。家里宝宝不爱吃香蕉，可以用它切碎了，混合酸奶零食一起吃。15. 神奇的不锈钢支架，它可谓是去皮的利器，用它来给生姜去皮，不仅好用，而且非常的过瘾。